把每一句我不会换成我可以学，把每一句随便换成听你的，把每一句我尽量换成我全力以赴，把这件事凭什么发生在我身上换成这件事想教会我什么。这个世界很公平，你如何对待它，它便如何回馈你。所以抱怨的得到抱怨，努力的得到幸运。